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Stan. 昨天在韩国论坛, 一位店主上传了这样的一个贴文, 因为客人们在贴着禁烟标志的咖啡厅座位, 堂堂正正的抽烟, 所以员工就很有礼貌地说了, 抽烟需要到咖啡厅旁边的巷子, 结果就做了这样的行为, 以后我们还敢对客人们说禁烟吗? 把咖啡倒在桌子上后说, 好好清理吧, 把杯子丢出去后说, 报警试试, 真的很害怕, 又很疲累, 以后要怎么办呢? 然后公开了监控影片, 我们先来看一下。 真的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一个屎一个尿，天生的拍档。目前店主已经向警方报案了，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对强者一句话都不敢说，对弱者尽做这些垃圾行为的人，必须要公开他们的脸。那么堂堂正正的话，自己公开那张脸吧。这种败类就这样放过的话，还会出现其他受害者的。拜托，一定要强力处罚他们。上年纪了，这是在做什么？不要再活了，直接跟烟尽棺材吧。他们受罚的时候一定会说，因为醉了所以不记得。这位员工，希望你不要伤心，赶紧忘掉那些家伙，看得我都心疼了。哎呀。 对于他们的行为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然后大家曾经经历过哪些令人傻眼的奥克呢？